各位记者朋友，大家下午好。现在开始今天的记者中方无意参加所谓的中美俄三边军控谈判，这一立场是明确和一贯的。众所周知，中国的核力量与美俄不在一个量级。中国参加核裁军谈判的时机远未成熟，拥有最大核武库的国家对核裁军负有特殊优先责任。在当前形势下，美方应该积极地回应。 俄方关于进一步削减禁攻性战略武器条约的呼吁，并在此基础上进一步大幅的削减核武库，为其他核武器国家参加多边核裁军谈判创造条件。中方不参加双边、三边的军控谈判。